整个笔上蘸取浓墨，刮出飞白的效果，中锋来画它的枝干，靠近组织的粗，远离组织的慢慢越来越细，朱砂大红，微微调出一点颜色的渐变来画花朵，一般是五瓣花，远离我们的花瓣呢画的大一点点，靠近我们这边的花瓣呢可以画的窄一点，再用小号的笔去勾一下花蕊，由中心处往外散发，长短不一，来一点参差的变化，背向我们的花瓣呢可以点三片花萼就行，接着再用胭脂呢点一点花药，藤黄加花青调出淡淡的枝绿，来把整个枝干再复勾一遍，如果有喜欢国画的朋友呢可以点赞收藏起来，有时间了可以跟着一起学一学，一起画一画。